日本新干线吹了几十年的零事故神话到了欧洲，连铁轨都铺不平整，开通没几天就故障频发。反观中国高铁，不仅跑遍全国山河，还成了欧洲的救命稻草。这反差到底为啥？先戳破日本新干线的零事故神话，咱们别被他吹了几十年的噱头给骗了。他所谓的零事故，根本不是技术真的无敌到没对手，而是背后藏着一大堆咱们不知道的隐藏前提。说白了就是温室里的花朵，换个环境就露怯。首先咱们得明确一个点，日本新干线从1964年东京奥运会前夕开业，至今确实对外宣称没有发生过一起乘客死亡事故。这个说法看似很唬人，甚至被很多人奉为高铁界的标杆，但只要稍微挖深一点，就会发现这里面的猫腻太多了。咱们先算个时间账，它运营快60年，这个时长确实不短，但大家别忘了，日本本土就那么大，整个国家的面积还不如咱们中国的四川省大，而且新干线的运营线路几乎全是在平原和沿海地区，地形特别单一，既没有咱们东北的高寒冻土，也没有西北的沙漠戈壁，更没有西南的崇山峻岭，气候也相对稳定，一年四季温差不算极端，暴雪、暴雨、强沙尘暴这些极端天气很少出现。这样的运营环境本身就大大降低了事故发生的概率。更关键的是，日本新干线的零事故是有严格的定义漏洞的。它所谓的乘客死亡事故为零，只统计在列车运营过程中直接因列车本身故障、碰撞等导致的乘客死亡，而那些因为运营失误、隐患未及时处理引发的间接事故根本不算在内。比如早在上世纪80年代，日本新干线就多次出现车轴折损、车轮卡滞的严重隐患。有一次列车在行驶中，车轮突然出现裂纹，幸好司机及时发现，紧急停车，才避免了脱轨事故的发生。而这次事件被日本铁路部门定义为设备故障隐患，压根没算成事故。还有2004年，新干线一列列车在进站时，因为信号系统故障，与前方停留的列车发生轻微碰撞，虽然没有乘客死亡，但有10几名乘客受伤。这件事也被轻描淡写地带过，没有影响它零事故的宣传口号。除此之外，日本新干线的运营速度在本土看似不低，最高时速能达到320公里，但实际上它的平均运营时速只有240公里左右，比咱们中国复兴号350公里的运营时速慢了一大截。速度降低了，事故发生的风险自然也会相应减少，这也是它能维持零事故的一个重要原因。咱们再看它的安全保障，其实全靠过度防护和缩小运营范围。日本新干线的线路全程封闭，不仅有高高的防护网，还有专人24小时巡逻，甚至在一些山区路段还安装了雪崩，落实预警系统，几乎做到了万无一失。但这种防护模式只能在日本这种小范围、地形单一的地区实现，如果放到地域辽阔、地形复杂的国家，根本无法普及，成本也高得离谱。而且日本新干线从来不敢走出舒适区，几十年来一直只在本土运营，从来没有真正意义上的跨国高铁项目。说白了就是一直在自己熟悉的环境里练手，没有经历过不同地质、不同气候、不同标准的考验，所以它的技术本质上就是定制化的，只适配日本本土的环境，一旦换个地方就会立刻水土不服。最能体现它外强中干的就是他进军欧洲市场的惨败经历。几年前，日本信心满满的拿下了英国高铁2号线的部分合作项目，原本想借着这个项目向世界证明自己的高铁技术，没想到刚开工铺设铁轨就出了大问题。咱们都知道，铁轨铺设是高铁运营的基础，精度要求极高，而日本新干线的施工团队在英国铺设铁轨时，竟然连最基础的铺设精度都不达标，铺设后的铁轨平整度误差超过了 0.5 毫米，远超欧洲高铁要求的 0.3 毫米误差标准，导致这段线路铺设完成后，是运营时列车时速连200公里都跑不稳，一跑就出现剧烈颠簸，甚至有脱轨的风险。更可笑的是，日本施工团队不仅没能力解决这个问题，还把责任推给了英国的地质条件，说英国的土壤松软，不适合铺设新干线的铁轨。可实际上，同样是在英国，咱们中国后来参与合作的高铁路段，
就完美解决了土壤松软、轨道沉降的问题，列车运营时速稳定在300公里以上，形成了鲜明的对比。除了在英国的惨败，日本在欧洲其他国家的高铁合作项目也同样不尽如人意。比如在意大利，日本曾经试图参与高铁项目的竞标，结果因为技术适配性太差，无法满足意大利多山地、多冻土的地质条件，最终被淘汰。在德国，日本新干线的信号系统无法与德国本土的铁路信号系统兼容，连互联互通都做不到，自然也无法获得合作机会。这就充分说明，日本新干线的技术根本不是什么世界顶尖，它的零事故神话不过是在特定环境、特定标准下的假象。一旦脱离了日本本土的温室，面对欧洲复杂的地质、多样的气候和不统一的标准，它就连最基础的铁轨都铺不明白，更别说维持什么零事故了。而这也恰恰为咱们中国高铁的登场埋下了伏笔。当日本新干线在欧洲束手无策，欧洲各国陷入困境时，中国高铁带着自己的硬实力挺身而出，成为了拯救欧洲高铁困境的救命稻草。看完日本新干线在欧洲的狼狈样，估计很多人都会疑惑，欧洲好歹也是工业革命的发源地，德国的机械、法国的工程技术在世界上都是响当当的，怎么连高铁最基础的铁轨都铺不明白？明明不缺技术，不缺资金，却在高铁建设上屡屡碰壁，甚至被咱们觉得理所当然的铁轨铺设难住。这背后的问题远比咱们想象的更复杂，核心就一个：欧洲各国各自为战，再加上先天的地质和人力短板，硬生生把简单的铁轨铺设变成了世界级难题。日本在英国铺铁轨连精度都不达标，其实不光日本，欧洲自己人铺铁轨同样问题百出，甚至比日本还离谱。这可不是夸张，而是实打实的现实。首先最致命的问题就是欧洲没有统一的铁路标准，各国都有自己的小算盘，你搞你的，我搞我的，导致整个欧洲的铁路系统就像拼接起来的碎片，连最基础的轨道间距都不统一。咱们举个最简单的例子，德国的标准轨间距是1435毫米，这也是国际上最常用的标准。可隔壁的西班牙却坚持用1668毫米的宽轨，法国部分地区又用1520毫米的宽轨，就这么一点差距，就导致列车无法互通，更别说统一铺设高铁铁轨了。铺一段跨国高铁，既要适配这个国家的轨道间距，又要兼容那个国家的信号系统，还要符合第三个国家的供电标准，光协调这些标准就要耗掉几年时间，沟通成本高得吓人。就拿欧洲这名的泛欧高铁网计划来说，这个计划从上世纪90年代就提出来了，初衷是把欧洲各国的高铁连接起来，实现互联互通。可直到现在，几十年过去了，这个计划也只完成了不到一半。其中最头疼的就是铁轨铺设，比如法国和德国边境的一段高铁，法国这边用的是自己的信号系统，德国那边用的是德国的标准。铺设铁轨时，既要保证轨道平整度，还要兼顾两国的信号兼容。施工团队来来回回修改了10几次，原本计划3年完工的路段，硬生生拖了7年才勉强通车，而且通车后还经常因为标准不兼容，出现信号故障，时速根本提不上来。除了标准不统一，欧洲的老龄化问题也给铁轨铺设埋下了巨大隐患。高铁铁轨铺设看似简单，实则对技工的专业度要求极高，不仅要精准把控铺设精度，还要应对复杂的地质条件，需要大量有经验的一线技工。可欧洲各国老龄化率普遍超过 20%， 德国、意大利的老龄化率甚至达到了 28% 以上，年轻人大多不愿意从事体力劳动，更别说去偏远地区铺设铁轨了，导致专业的铁路技工严重短缺。很多施工团队里大多是50、60岁的老人，反应速度和体力都跟不上，铺设铁轨时精度误差自然会变大，而且施工效率极低。咱们拿意大利举例，意大利有一段300公里的高铁路段，从2011年开工，原本计划5年完工，可因为缺乏专业技工，施工进度一再拖延，硬生生修了整整12年，直到2023年才勉强通车。更离谱的是，这段线路通车后，还经常因为轨道沉降出现故障，
有时候一天要停运好几次。究其原因，就是施工时技工操作不规范，没有精准把控土壤压实度，导致铁轨铺设后出现不均匀沉降。而且意大利的技工缺口越来越大，很多路段铺设到一半，就因为没人施工被迫停工，堪称欧洲高铁建设的噩梦。除此之外，欧洲复杂的地质和气候条件也大大增加了铁轨铺设的难度，堪称基建难题天花板。欧洲地形复杂多样，北部的瑞典、挪威多冻土，冬季气温低至零下30多度，冻土在冬季会冻结膨胀，夏季会融化沉降，这种反复的冻融很容易导致铁轨变形断裂。南部的意大利、西班牙多山地和丘陵，地势起伏大，铺设铁轨需要大量的桥梁和隧道，而且山地土壤松软，很容易出现滑坡、泥石流等地质灾害，对铁轨的稳定性要求极高。西部的英国、法国多阴雨天气，雨水会侵蚀土壤，导致轨道沉降，给铁轨铺设带来了巨大挑战。咱们再看英国，英国的土壤以松软的粘土为主，这种土壤的承载力很差，铺设铁轨时需要先对土壤进行加固处理，否则很容易出现轨道沉降。日本当年在英国铺铁轨，就是因为没有充分了解英国的地质条件，没有对粘土进行有效的加固，才导致铁轨平整度不达标，时速跑不起来。欧洲各国因为各自为战，没有统一的地质勘探标准，每个国家的勘探技术和方法都不一样，铺设跨国高铁路段时很难精准把控整个线路的地质情况，再加上缺乏统一的施工标准，铁轨铺设自然问题百出。可能有人会说，欧洲各国为什么不联合起来，制定统一的标准，共享技术和人力呢？其实不是他们不想，而是做不到。欧洲各国历史文化不同，利益诉求也不一样，每个国家都想保住自己的技术优势和产业利益，不愿意放弃自己的标准，更不愿意被其他国家主导。比如德国不愿意放弃自己的机械技术标准，法国不愿意放弃自己的信号系统标准，西班牙不愿意放弃自己的宽轨标准，各方僵持不下，只能各自为战。就这样，欧洲明明拥有世界顶尖的工业技术和充足的资金，却因为这些内在的矛盾和外在的困难，连最基础的铁轨都铺不明白，高铁建设屡屡受挫。当欧洲各国陷入这种困境，日本新干线又束手无策的时候，咱们中国高铁带着自主研发的技术、统一的标准和高效的施工团队挺身而出，成为了拯救欧洲高铁困境的希望之光。这也正是咱们中国高铁逆袭的开始。当欧洲各国被铁轨铺设难题困住，日本新干线在欧洲束手无策，只能狼狈退场的时候，咱们中国高铁挺身而出，成为了拯救这场困境的希望之光。但肯定有人会说，中国高铁起不晚，早年间不也引进过日本、德国、法国的技术吗？是不是就是抄作业抄得好，才侥幸超越他们的？如果你也这么想，那可就大错特错了。咱们中国高铁的逆袭，从来不是靠侥幸，更不是靠抄作业，从一开始就靠的是实打实的硬实力打底，一步一个脚印，走出了一条属于自己的技术之路。欧洲因为标准不统一，技工短缺，地质复杂，铺不好铁轨；日本技术适配性差，扛不住考验。而这些看似无解的难题，在咱们中国高铁面前都被一一攻克，核心就在于我们没有照搬照抄，而是做到了消化、吸收再创新。咱们先说说起步阶段。上世纪90年代，中国高铁还处于空白状态，看着日本新干线、德国 S、法国阿尔斯通的高铁技术遥遥领先，我们没有盲目跟风，也没有急于求成，而是选择了引进、消化、吸收再创新的正确道路。2004年，我们先后从日本、德国、法国引进了4种不同型号的高铁技术，分别是日本的 CRH2、德国的 CRH3、法国的 CRH5 和加拿大的 CRH1， 这也就是咱们早期熟悉的和谐号动车组。但大家要记住，引进技术不等于照搬照抄，我们从一开始就明确了目标，不是单纯用别人的技术，而是要搞懂背后的核心原理，然后结合中国的国情，研发出属于自己的技术。为了实现这个目标，我们组织了上千名科研人员，成立了多个研发团队，
花了整整10年时间，对引进的技术进行拆解、分析、试验。就拿轨道铺设技术来说，早期引进的欧洲和日本技术只能适配他们本土的地形和气候，放到中国根本行不通。中国地域辽阔，地形比欧洲复杂得多，有东北的高寒冻土，西北的沙漠戈壁，西南的崇山峻岭，还有南方的暴雨洪涝，这些极端环境都是欧洲和日本从未遇到过的。比如东北冬季气温低至零下40多度，冻土冻融反复，很容易导致铁轨变形；西北沙漠地区风沙大，很容易堵塞轨道缝隙，影响列车运行安全；西南山区地势起伏大，轨道铺设需要穿越大量桥梁隧道，精度要求极高。面对这些难题，我们的科研人员没有退缩，而是扎根一线，反复试验，最终突破了多项核心技术，其中最具代表性的就是咱们的无闸轨道技术。可能有人不知道什么是无闸轨道，简单来说，传统的铁轨下面会铺一层碎石，用来缓冲列车行驶的震动，调节轨道高度。但这种有闸轨道在极端环境下很容易出现碎石松动、轨道沉降的问题，而且需要经常维护。而咱们中国研发的无闸轨道不用铺碎石，直接把铁轨固定在钢筋混凝土底座上，不仅稳定性更强，而且维护成本极低。更重要的是，它能抵抗各种极端环境。咱们用数据说话，咱们的无闸轨道铺设精度误差不超过 0.1 毫米。这个精度是什么概念？比欧洲高铁要求的 0.3 毫米误差标准高出3倍，比日本新干线的0.2 毫米精度还要高。而且它的抗冻融、抗风沙、抗地震能力极强，在东北高寒地区，即使冬季气温低至零下40多度，无闸轨道也不会冻结变形。在西北沙漠地区，面对强沙尘暴的侵袭，轨道也能保持稳定。在西南地震多发地区，无闸轨道能抵抗7级以上地震，最大限度保证列车运行安全。这也是为什么中国高铁能在各种极端环境下稳定运行，全年运营可靠性高达 99.9%， 而欧洲高铁的运营可靠性只有 85% 左右。日本新干线虽然在本土可靠性不低，但到了复杂环境下就大幅下降。除了轨道铺设技术，咱们在列车控制系统上也实现了重大突破。早期引进的欧洲和日本信号系统兼容性差，而且核心技术被国外垄断，一旦出现故障，只能依赖国外专家来维修，不仅耗时耗力，还存在安全隐患。为了解决这个问题，我们的科研人员自主研发了 CTCS 3级列车运行控制系统，这是目前世界上最先进的高铁信号系统之一，能实现350公里时速下的精准控制，列车之间的安全距离可以缩短到3分钟以内，而且兼容性极强，不管是国内的高铁线路，还是出口到国外的线路，都能完美适配。可能有人会觉得这些技术听起来很抽象，咱们举个实实在在的例子，东北的哈大高铁是世界上第一条高寒地区高速铁路，全长921公里，穿越东北平原和长白山余脉，冬季气温低至零下40多度，冻土冻融反复。当年欧洲和日本的专家来看了之后，都直言这里根本不适合建高铁，认为铁轨肯定会变形，列车无法稳定运行。但咱们中国高铁就用自主研发的无闸轨道技术和高寒列车技术攻克了这个难题。哈大高铁2012年通车至今，从未因为高寒天气出现过重大故障，运营时速稳定在300公里，全年运营可靠性高达 99.95%， 远超欧洲和日本的预期。还有西北的兰新高铁，穿越戈壁沙漠和祁连山山脉，全长1776公里，是世界上一次性建成里程最长的高速铁路。这里风沙大，昼夜温差大，夏季气温高达40多度，冬季低至零下30多度，而且地质条件复杂，多滑坡、泥石流隐患。面对这些难题，我们的施工团队用自主研发的沙漠轨道加固技术，解决了风沙侵蚀轨道的问题，用抗温差材料解决了轨道热胀冷缩的问题。兰新高铁通车后，不仅让新疆融入了全国高铁网，还成为了世界上最稳定的沙漠高速铁路之一。
这就是咱们中国高铁的硬实力，不是靠抄别人的技术，而是靠上千名科研人员的默默付出，靠无数次的试验和突破，把别人认为不可能的事情变成了可能。我们不仅攻克了欧洲和日本都无法解决的极端环境轨道铺设难题，还形成了一套属于自己的技术标准，为走出国门救场欧洲打下了坚实的基础。欧洲铺不好铁轨，核心是技术适配性差，没有统一标准。日本技术不行，是因为只能适配本土环境，缺乏创新能力，而这些恰恰是咱们中国高铁的优势所在。咱们不妨看看中国高铁是如何带着这些硬实力走出国门，拯救欧洲高铁困境的。中国高铁靠实打实的技术突破，攻克了欧洲和日本都无法解决的极端环境轨道铺设难题，还形成了自己的技术标准，为走出国门救场欧洲打下了坚实基础。但大家要知道，光有单项技术突破还不够，咱们中国高铁能在欧洲站稳脚跟，成为救命稻草，真正的杀手锏是咱们实现了全产业链自主可控，从一根铁轨、一个螺丝钉到整个动车组、信号系统，全是中国自主研发、自主生产，不用看任何国家的脸色。这也是欧洲和日本永远比不了的核心优势，更是咱们能快速救场欧洲的关键所在。很多人可能不知道全产业链自主可控有多重要。咱们举个简单的例子，欧洲各国因为标准不统一，连铁轨和信号系统都无法兼容。日本虽然有自己的技术，但很多核心零部件还要依赖进口，一旦被卡脖子，整个项目就会停滞。而咱们中国完全没有这个顾虑。首先咱们得明确什么是全产业链自主可控，简单来说，就是高铁建设和运营所需的一切核心设备、核心技术，咱们自己都能造，都能掌握，不用依赖任何国外企业。这一点，不管是日本新干线还是欧洲高铁，都远远做不到。日本新干线虽然看似技术成熟，但它的核心芯片、部分高端轴承还要依赖美国和德国进口。欧洲高铁更不用说，各国分工零散，德国造机械，法国造信号，西班牙造车厢，一旦其中一个国家断供，整个项目就会陷入停滞。而咱们中国高铁，从最基础的铁轨到最核心的动车组、信号系统，再到供电设备、运维系统，形成了一条完整的自主产业链，每个环节都能自主可控，这也是咱们能快速响应、高效施工的底气。先说说最基础的铁轨，高铁铁轨可不是普通的铁轨，对材质、精度、耐磨性的要求极高。早年欧洲和日本垄断了高端高铁铁轨的生产技术，咱们想要引进，不仅价格昂贵，还会被附加各种苛刻条件。但咱们没有被卡脖子，而是自主研发，攻克了高铁铁轨的核心生产技术。现在咱们中国的高铁铁轨不仅质量远超欧洲和日本标准，还实现了规模化生产。国内所有高铁线路使用的铁轨100%都是中国制造。咱们用数据说话，咱们生产的高铁铁轨耐磨性是日本新干线铁轨的 1.5 倍，使用寿命长达60年，而日本和欧洲的铁轨使用寿命只有40年左右。而且咱们的铁轨生产成本比日本低 30%， 比欧洲低 40%，既好用又便宜，这也是咱们在欧洲合作项目中能快速解决铁轨铺设难题的基础。再看核心的动车组，从早期的和谐号到现在的复兴号，咱们实现了从引进、消化、吸收到完全自主研发的跨越。很多人可能不知道，复兴号动车组100%自主知识产权，核心零部件国产化率高达95%以上，不管是牵引系统、制动系统还是车厢结构、控制系统，全是咱们中国科研人员自主研发的。咱们的复兴号设计时速350公里，是目前世界上商业运营速度最快的高铁动车组，而且试验时两列复兴号相对交汇的时速达到了896公里，这个速度比日本新干线的最高时速320公里整整高出了176公里，比欧洲高铁的最高时速300公里高出了196公里。更厉害的是，复兴号的可靠性极高，每100万公里故障发生率只有 0.4 件，而日本新干线是 0.8 件，欧洲高铁是 1.2 件，
差距一目了然。除了铁轨和动车组，咱们的信号系统也是自主研发的王牌。欧洲各国信号系统不统一，日本的信号系统适配性差，而咱们自主研发的 CTCS 3级列车运行控制系统是目前世界上最先进的高铁信号系统之一，不仅能实现350公里时速下的精准控制，还能完美适配不同国家、不同标准的铁路线路，兼容性极强。更重要的是，这个信号系统打破了欧洲和日本的垄断，核心技术完全自主可控，不用依赖任何国外专家维修，一旦出现故障，咱们自己的技术团队几分钟就能响应，几小时就能解决，而欧洲和日本往往需要几天甚至几周的时间，这也是咱们能在欧洲快速救场的关键原因之一。还有一个核心优势，就是咱们有统一的技术标准。欧洲因为各国各自为战，没有统一的高铁标准，铺一段跨国高铁要协调无数标准，耗时耗力。日本的技术标准只适配本土环境，到了其他国家就水土不服，而咱们中国高铁从一开始就制定了统一的技术标准，不管是国内的8纵8横高铁网，还是出口到欧洲、东南亚的高铁项目，都能按照这个标准快速适配当地的地质、气候和运营需求，不用反复修改设计，调整施工方案，施工效率大幅提升。最能体现咱们全产业链优势的，就是咱们在欧洲的合作项目匈牙利匈塞铁路。匈塞铁路连接匈牙利首都布达佩斯和塞尔维亚首都贝尔格莱德，全长350公里。这段线路早年欧洲各国自己尝试修建，因为标准不统一，技术适配性差，修了5年，只完成了不到10%的工程量。后来日本也试图参与，结果因为无法解决当地的轨道沉降和信号兼容问题，最终狼狈退场。而咱们中国接手后，凭借全产业链自主可控的优势，只用了3年时间就完成了欧洲10年才能完成的工程量，不仅解决了轨道沉降的难题，还把咱们的信号系统、动车组、铁轨全部应用到项目中，实现了全线路的互联互通。通车后，列车运营时速从原来的120公里提升到了200公里，运行时间从原来的8小时缩短到了2.5小时，彻底改变了当地的交通格局，也让欧洲各国真正见识到了中国高铁的实力，彻底服了气。可能有人会说，全产业链自主可控是不是很容易做到？其实不然，这背后是咱们上千家企业、上万名科研人员10几年的默默付出和不懈努力，是无数次的试验、无数次的突破才实现的成就。从一根铁轨的研发，到一列动车组的下线，再到一个信号系统的完善，每个环节都凝聚着中国科研人员的心血，每个突破都彰显着中国的工业实力。正是因为有了全产业链自主可控的底气，咱们中国高铁才能在欧洲各国陷入困境、日本新干线束手无策的时候挺身而出，带着自己的技术、标准和施工团队快速救场，不仅解决了欧洲的高铁难题，还把中国技术、中国标准推向了世界，打破了欧洲和日本对高铁市场的垄断。这也只是咱们中国高铁逆袭的一个缩影，不妨看看中国高铁如何从救场者变成世界高铁的领跑者，彻底改写世界高铁的格局。中国高铁凭借全产业链自主可控的核心优势，在欧洲成功救场，拿下匈塞铁路等重点项目，打破了欧洲和日本对高铁市场的垄断，从救场者迈出了成为世界领跑者的关键一步。可能有人会说，救场欧洲只是个例，咱们中国高铁真的能称得上世界领跑者吗？答案是肯定的。现在的中国高铁早已不是几十年前那个需要引进技术的追赶者，而是在里程、技术、性价比、普及度等方方面面都稳居世界第一，实力早就得到了全球各国的认可。而且咱们的领跑从来不是靠单一优势，而是全方位的碾压式领先，每一项成就都足以让我们倍感自豪，每一个数据都能让大家实实在在学到干货。首先，咱们用最直观的数据说话，高铁营业里程，咱们中国说第二，没有任何一个国家敢说第一。目前，中国高铁营业里程已经突破5万公里，这个数字是什么概念？
咱们算一笔账，世界上其他所有国家的高铁里程加起来，总共也就3万多公里。也就是说，咱们中国的高铁里程比世界其他国家的总和还要多近2万公里，相当于绕地球赤道一圈还多。可能有人对5万公里没有概念，咱们举个通俗的例子，从中国最北端的漠河到最南端的三亚，直线距离大概5500公里，咱们的高铁里程相当于能在漠河和三亚之间往返4次还要多。从北京到乌鲁木齐全程近3000公里，咱们的高铁里程能往返8次以上，而且这个数字还在不断增长，每年都有新的高铁路线开通，不断完善咱们的8纵8横高铁网。而欧洲和日本高铁里程增长极其缓慢，日本至今高铁里程还不到4000公里，欧洲各国加起来也只有 1.5 万公里左右，和咱们根本不在一个量级。除了里程领先，咱们的高铁覆盖范围也是世界上最广的。现在中国高铁已经覆盖了全国 97% 的城区人口50万以上的城市，不管是东部沿海的发达城市，还是中西部的偏远地区，都能坐上便捷快速的高铁。咱们不用再像以前那样坐火车动辄几十个小时，比如从北京到上海，以前坐绿皮火车要12个小时以上，现在坐复兴号只要4个半小时，早上在北京吃包子，中午就能到上海吃生煎。从广州到成都，以前坐火车要20多个小时，现在高铁只要7个多小时，大大缩短了城市之间的距离，也拉近了人与人之间的距离。而欧洲高铁大多只覆盖了主要的大城市，中小城市和偏远地区根本没有高铁覆盖，日本更是如此。新干线只连接了东京、大阪等几个核心城市，大部分地区还是依赖普通铁路，普及度和咱们中国根本没法比。更厉害的是，咱们中国高铁不仅里程长、覆盖广，性价比还极高，这也是咱们能在世界上站稳脚跟、抢占市场的重要优势。咱们都知道，高铁建设是一项耗资巨大的工程，欧洲和日本的高铁造价高得离谱，日本每公里高铁的造价大概是 0.5 亿美元，欧洲每公里造价大概是 0.6 亿美元，而咱们中国高铁每公里造价仅 0.3 亿美元，只有日本的 60%， 欧洲的 50%。 而且咱们的高铁虽然造价低，但标准一点都不低，甚至比欧洲和日本的标准还要高。比如咱们的无闸轨道精度、列车可靠性、运营安全性都远超欧洲和日本，这就意味着花更少的钱能建成更优质、更稳定的高铁路线，不管是哪个国家都愿意和咱们合作。这也是咱们能拿下印尼雅万高铁、泰国中泰铁路等国际项目的核心原因之一。说到国际项目，除了欧洲匈塞铁路，咱们在东南亚的雅万高铁更是咱们中国高铁走向世界的标杆之作，也是咱们领跑世界的最好证明。雅万高铁是东南亚第一条高速铁路，连接印尼首都雅加达和第4大城市万隆，全长142公里。这段线路早年日本也曾经参与竞标，并且花了很多心思宣传自己的新干线技术，试图拿下这个项目，但最终印尼还是选择了咱们中国高铁。为什么？因为印尼知道咱们中国高铁不仅技术先进、性价比高，还能适配当地的地质和气候条件，更能快速完工、快速投入运营。雅万高铁所在的印尼地处热带，全年高温多雨，而且地质条件复杂，多火山、多地震，铺设铁轨的难度极大，日本新干线的技术根本无法适配这种环境。而咱们中国高铁凭借多年来在极端环境下的技术积累，完美解决了这些难题。咱们的施工团队在印尼克服了高温、暴雨、火山灰等各种困难，只用了4年时间就完成了整个项目的建设，比原定工期提前了1年多。而且通车后，列车运营时速稳定在350公里，把雅加达和万隆之间的通行时间从原来的3个多小时缩短到了40分钟，彻底改变了当地的交通格局，也让印尼民众真正感受到了中国高铁的速度和便捷。雅万高铁通车后，印尼总统亲自乘坐，并且对中国高铁赞不绝口，直言中国高铁改变了印尼，这也是世界对中国高铁实力的高度认可。
除了雅万高铁，咱们还在泰国、马来西亚、匈牙利等多个国家参与了高铁项目的建设，把中国技术、中国标准、中国装备推向了世界的各个角落，彻底打破了欧洲和日本对全球高铁市场的垄断。以前，世界高铁市场基本上被日本和欧洲垄断，其他国家想要建高铁，只能选择他们的技术，还要被他们附加各种苛刻的条件。而现在，越来越多的国家主动选择中国高铁，因为他们知道中国高铁不仅技术先进、性价比高，还能提供全方位的服务，从设计、施工到运维，咱们都能一站式搞定，不用依赖其他国家。可能有人会问，咱们中国高铁为什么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内从追赶者变成领跑者？其实答案很简单，不是靠侥幸，也不是靠运气，而是靠咱们中国人的韧劲和智慧，靠上千家企业、上万名科研人员的默默付出和不懈努力，从早期引进技术到消化吸收，再到自主创新，我们一步一个脚印，攻克了一个又一个技术难题，打破了一个又一个国外垄断，最终走出了一条属于自己的高铁发展之路。我们不盲目跟风，不骄傲自满，始终立足中国国情，兼顾技术先进和实用便捷，既保证了高铁的速度和安全，又兼顾了性价比和普及度。这也是咱们中国高铁能超越欧洲、碾压日本，成为世界领跑者的核心原因。现在，中国高铁已经成为了中国的一张国家名片，走到哪里都能彰显中国的工业实力和科技实力。当欧洲还在为标准不统一、技工短缺而发愁，当日本还在固守自己的温室技术无法走出本土的时候，咱们中国高铁已经跑遍了全国山河，走向了世界舞台，用实力证明中国的技术不仅能适配中国，还能服务世界。中国的高铁不仅能满足国内民众的出行需求，还能帮助其他国家改善交通，促进发展。这就是咱们中国高铁的实力，这就是咱们中国人的骄傲。而这份骄傲从来都不是凭空而来，而是靠一步一个脚印的技术突破，靠实打实的硬实力挣来的。所谓的神话终会露怯，真正的实力从不怕检验。中国高铁的逆袭从来都是靠一步一个脚印的技术突破，而非侥幸。